准备好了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没想到昨天的视频居然引来了争吵。这边呢，小编只能做以下3点陈述。首先，那个视频是否违规？它从审核到复核长达7个小时才放出来，说明审核人员呢已经认真把过关了，并没有违规。第2点是关于网站是否违规。我们就拿第一个例子吧，百度一下，它已经声明了，它的内容呢来自于互联网搜索，不提供版权内容的存储和下载。和百度对比一下的话，它只是更直接的把你送到了目的地而已，所以呢，你也说不出来它有什么不对的地方。而且这种形式还是非常常见的，像在一些书籍领域、漫画领域和影视领域都有这种类型的网站或者软件。最后一方面呢是关于举报的你直接举报小编呢没什么用，你不如直接举报这些站点了。不过呢，话又说回来，这些站点既然敢公开进行一个这种服务，说明呢它也有自身的一些自我保护措施吧，或者呢是一些法律空子。而且呢，我们音乐平台的工作人员也不是吃素的，他们呢也不断在提升自身的技术和一些链接保护，所以呢想通过技术获取他们的一些音乐资源呢已经越来越难了。估计呢也都是通过付费下载，然后再免费通过百度网盘分享出来的。至于里面的产业链的话，这边呢并不清楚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我们通过第三方网盘工具下载自己网盘里面的内容，算不算一个侵权呢？把你的答案留在评论区吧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呢还是音乐方面的网站了，不过今天不会争吵了，因为这些网站内容都是通过 CC0 协议授权的。什么是 CC0 协议呢？就是创作者自愿放弃自身作品的著作权，将它免费的共享给公有领域，方便我们大众进行一个高度自由的使用啦、改编等等。可能有人会说，那为什么有版权费它要免费呢？首先一点的话，通过这种形式呢，它可以提高自身的名声，或者更广泛的宣传自己的作品。还有一方面呢，就是他们有一种自由文化理想，就像海盗湾那一类的。所以呢，并不是所有的东西都有版权的，他们想通过这种形式呢，更加促进某一领域，像文化啦或者科学更加蓬勃的发展，才会这样的。好啦，我们简单来了解一下吧。英语的话我们就不拼了，大家自己看一下吧。首先这个网站呢，它是一个卢森堡的串流音乐服务网站，里面的内容呢都可以免费下载，跟正常的网站一样，也有搜索和电台。不知道听什么呢？在电台里面直接打开一些榜单就可以了。这边也提示你了，里面的内容呢都是适合商业用途的，既可以听又可以用，尤其适合我们一些做自媒体的用户了，不用再担心一些版权问题了。下面这个呢，它呢同样是一个音乐下载网站，不过呢它是一些古典音乐的下载网站了，因为一些古典音乐了，他们因为年代久远，已经失去了著作权保护，也就自然的流入到了公有领域。这里面有些内容呢，可能已经没有了原作的作曲，所以呢，他们还会找人单独演奏一遍，然后呢，以免版权的形式进行分享的。这个呢，就是一个加州网站做的一个非盈利的网站了，非常良心。下面呢是国际乐谱库，这里边的内容可以看到，它收录了上万张这种乐谱，还有一些作品。同样呢，都是一些公有领域的，没有所谓的版权之争了。然后呢是这个 freepd.com， 这里面的种类还是比较多的。同样呢是 CC0 协议许可的，里面呢还有一些关于版权方面的问题，大家呢也可以看一看，了解一下。这个的话它有一点特殊了，它呢并不是 CC0 协议，而是通过知识共享署名 3.0 的一个许可协议，也就是里面的内容你可以随便用，但是你必须要署名，也就是在你的作品上标识上音乐来自于这个网站才行。
接下来呢是Adobe家的了，这是它的一些音效作品，可供大家免费下载，高达上万种高品质音效，直接进去下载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叫做 OpenGameArt.org.com， 这个呢是给我们游戏开发者提供的一个免版权的音效网站了，更多的呢是适合游戏领域的一些特效了。然后呢，这是 soundjay.com， 这个呢提到了里面的内容同样可以免费商用，但是不得在其他网站上供他人下载或者出售给他人。当然了，也少不了我们国内的爱给网了。这个网站呢，一些音效啦都可以免费下载，不过你想下载一些高品质的，那就需要开通会员才可以。最后一个呢是日本的一个网站了，里面提供了这个4大类别，咱也看不懂。有兴趣的呢，直接单击进去里面了解一下。它上面呢还有一些其他网站的链接了，像这些非常有意思的一些小人啦，一些平面设计之类的素材，有兴趣的呢自己去单击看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评论、转发、点赞、收藏。想要获取以上网址的话，可以到视频末尾的二维码处回复关键字“音效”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